新闻开始来看中国的快艇掠鱼掠过界，进入咱金门的限制水域。为着躲避咱国海巡的调查，中国的快艇并船造成2个人死亡。烦恼中国会有动作，金门渔会是提醒渔民，最近出海要特别注意，有状况要爱随回报。中国的海警18嘛宣布讲，要伫金门、厦门的海域展开常态化执法的巡查行动，有可能会挑战咱国的水域线。 渔船一台一台挖伫咧岸边，渔民正船要出海。中国快艇外界掠鱼造成2位渔民死亡的事件，引起两岸重视。正拄好这个敏感时刻，金门渔会提醒渔民出海时阵要提高警觉，有状况随汇报。这2天都有出海，目前没有什么状况啊。利用这个渔会那个群组，向那个渔民宣导。 出海要注意安全，有任何状况随时回报我们的电台。中国海警18宣布，将会伫金厦海峡展开常态化执法的巡查行动，可能会挑战咱方所维设的水域线。代志愈闹愈大，就惊讲发生意外。 我想有一个隐形的线在那里哈，大家只要照原来的规矩，正常的去做原来的这个渔民的这个捕捞作业哈，原来这些海域上相安无事哈，就做正常的捕捞动作，我相信也就不会有什么样的事情发生。我们还是会保持善意，可是该坚持执法的部分，我想我们会坚持执法，那来确保我们在金马这个渔民跟居民他们的权益跟安全。中国继续对台湾施加压力。 前国防部副部长林中彬认为，中国临界威胁这款手段是伫咧对总统当选人赖清德施加压力。学者分析，重点是伫咧两岸关系怎么正歹，不过观察目前双方发言的战绩拢无向上提升，依然保留一寡弹性的空间。 我觉得目前双方这个发言的层级还维持在一定的层级，并没有往上拉升到最高，也有可能是双方还保留一丝丝的弹性空间。真正的大局还是未来啊，比如说到了520我们新政府赖清德政府上任之后，两岸关系会往什么样的方向前进？针对着各台办强硬发言，讲金门无限制水域，未来金厦水域是不是可能比较？ 中国、日本伫咧钓鱼台海峡对峙的情形，伫钓鱼台化，学者认为也该看情势安怎发展。中国跟日本的关系是外交关系，是国与国的关系。但是他如果把对付钓鱼台的方式运用在我国上面的话，那是不是这样子反而会认为两岸关系不会是只有两岸，反而变成是一个国际上的问题？这一点的话，对中国来说，他一定会非常谨慎的去注意。林永友也认为，危机就是转机。 咱方会当利用这边的机会，以海巡署执法单位为主，作为甲中共活动的窗口，伫咧非传统安全甲人道救援、海上执法，创造互动沟通的机会。记者综合报道。